懂吗？真的，你回去吧。我哥姐姐叔叔还没，我妈的话，她想让我回去，但我不会回去的。你们说要不要让我回去呀？让我回去的你们扣个一，不让我回去的你们扣个二，我看一下。让我回去你们扣个一，不让我回去你们扣个二，我看一下。没事没事，美罗，反正他回去就回去吧，我是不会回去的。没事，我觉得你回去吧，真的，真的，沙华，你回去吧，你以后也不要再来找我了。啊，等等，你回去吧，我不想看到你每天这么伤心，我也不想看到你跟你妈妈每天这么决裂。你看我现在跟着我爷爷奶奶一起生活，我都没有生活在我妈身边，我觉得对于我来说都是已经是一种痛苦了。在你要是再依偎我，然后每天跟你妈吵架，我说实话，你这样子我一辈子心里我也会是过去的。没事，所以说你该回去就回去，你不用担心我。你看现在直播间有一两千人的叔叔阿姨们，一直都是这么支持美罗的，你也不用担心我去收山货的时候遇到什么危险。反正我从小到大已经过习惯了这种生活。我以前去挖竹笋，一个月两个月住在那个山里面不下来，就这样子一直性的干活，也没有灯，吃的都是冷饭，生菜剩饭，我觉得。我也是挺好的，现在的话你也不用担心我每天去收山货。你看现在我收山货也是挺好的，每天我收一点山货，摆摊卖一点，一个月我也能挣个两三千块钱。等哪一天我真的再做起来了，你再来找我吧。真的，你现在你真的你不要跟为了我跟着你妈妈每天就是吵架，我不想让人家戳你脊梁骨，我更不想让别人说你是什么为了一个什么农村的一个女人然后抛弃了自己妈妈，然后我不想在你在村里面就是在你亲戚面前真的，哎呀，不想，我不想你那么那个。其他的真的我是没有去想过的，美罗，真的我从来没想过我会去离开这个地方，离开你的，真的。还有就是我真的我不会为了我妈而走的，真的。我现在自己的事情我自己能决定，真的。还有就是我这次是不会再去听我妈的话了，这次我一定要遵从自己的内心，真的。还有就是你出山货为什么你要还要拿到街上去卖呢？没事，我摆地摊卖很快的。我不是说了吗，你只要有山货，只要直播间哥哥姐姐们他们需要，那你就给他们呀，对不对？你就你平时街上去的话你要车费啊路费啊什么的，对不对？但是你给哥哥姐姐们，你平时一单赚一两块钱就可以了，你批发价格给他们，为什么还要拿到街上去卖呢？对不对？你拿到街上去卖，你看这么冷的天，他们这边天气是冷天，是很冷的，然后太阳的话热天的话又是很热的那种，你为什么还要去这样呢？对不对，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我说的对不对？对的话你们打个对字让美罗看一下。没事，我今天都收了一点，我等一下都要那个。你收了吗？嗯，你收的有，你为什么？ 我明天早上早一点起来，然后去那个现在还没有大年三十嘛，明天去摆地摊卖，应该还能卖得出去一点。哎呀，赶集有多远啊？走路两个小时多吧，坐车的话差不多40-50分钟，走路要两个小时，走路要两个多小时吧。没事，有车我会坐车，没车的话我会走路都行的。没事，你不用担心我，这就是我生活，这就是我的人生，这就是我该经历的事情，其实没关系的。但是如果直播间能卖出去的话，你为什么还要非要背到街上去卖呢？对不对？你坐着把货卖了，然后打包好，保证质量，把质量保证好了，然后打包好，只要直播间的人有需要，他们就会要的呀。为什么还要去拿到街上卖呢？难道你不想把好的东西分享给你直播间的这些家人们吗？
不是，因为我害怕他们是为了可怜我而才去买这个东西，我不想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们这样子去做。我去摆地摊，喜欢的他去买就可以了，不喜欢我背回来就行了。我的话，我们那个城里面有亲戚，我背下去的话，如果卖不完的话，我可以在他们家里面借宿一两晚，然后继续再卖的。你们不用担心我的，没关系，直播间叔叔阿姨们。但是你不知道呀，美罗，他们直播间里面的人都是支持你的，真的。对呀。你直播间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你们支不支持美罗呀？支持的你们扣个一，我看一下有多少人是支持你的。他们支持你把货拿到这个网上去卖，对不对？对不对啊，哥哥姐姐支持的你们扣个一，我看一下。你看见没有，有这么多人都支持你，你看扣一的人现在很多，你看没看见吗？而且他们还在不断的扣一，你看见没有？谢谢谢谢我直播间叔叔阿姨们这么支持美罗，这么信任美罗。真的，你走路要两三个小时你才能背到，而且你背到县城去卖还不一定卖得完，对不对？你拿去，真的，直播间哥哥姐姐们他们有需要的就会去买的，只要你把货的质量品质什么都保证好的话，真的，对不对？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没事，谢谢送的粉丝灯牌。对，去年我都在地摊，我去年我都收过一点，然后也摆过地摊卖，我自己的也去年在地摊上面我也卖过，没事的。谢谢你们哈，谢谢你们一直以来都支持美罗，真的，哥姐叔叔阿姨们，我也不想让美罗每天这样去奔波劳累，所以说我才教他玩这个网络，教他玩这个网络的话，他就能更多的去认识外面的人。认识外面的人的话，如果他这个山货，如果外面的人需要，外面的人也会来买。你只需要打包，去城里面，县城里面去发个货就可以了，对不对？谢谢送的粉丝灯牌。对，你们还没给美罗送粉丝灯牌的，给美罗送粉丝灯牌，粉丝灯牌在这里哈。对，谢谢哈，谢谢直播间叔叔阿姨们这么支持美罗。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你们想不想要美罗家这边的山货吗？想不想要？如果你们想要的话，美罗可能今天收的不多哈。你们想要的话，我自己出钱，然后我请你们吃吧。哎，没事，我住个房子，我房子能住就好了。但是这点山货的话，我还是能请得起的，真的。想不想要？想要的话，你们打个想要，我看一下有多少人想要。有想要的话，我等一下我就请你们吃吧。哎，直播间叔叔阿姨们，真的，我也是非常的谢谢你们这么支持美罗。这么关注美罗，哎，没事，他们都是很支持你的，你不要就是去外面卖什么呀，对不对？你看这么多人都想要，不用请是不是？没事，这个过年啊，少华也没有什么能够请你们的，但是这个山货呢，是美罗去收回来的，去收回来的话，我也就是快过年了，你们支持美罗。我也没什么能够给到你们，就请你们吃一点山货，就当是给你们拜年了嘛，好不好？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好的，你们扣个一，我看一下有多少人。上车呀，呵呵。好的，有这么多吗？你们都想要吗？对呀，他们都想要呀。
好货谁不想要呢，对不对？哥姐叔阿姨们，你因为那天我回去的时候，我从美罗家这边拿了一点山货，哇，然后我的那些朋友，真的，我的那些朋友全部都被他们抢完了，真的，哇，说这个东西是也是好的，那个东西也是好的，我拿回去的时候，我那些全部都被我的那些朋友抢完了，真的。看到你人太好了，谢谢我直播间叔叔阿姨们啊，谢谢。哎呀，没事，他们都是支持你的，美罗，你有没有吗？有没有收的有吗？有。但是我害怕这个网络等一下又卡了。真的。我也是害怕网络卡。美罗要加油，拿出来卖。这个东西的话，哎呀，其实这个东西确实是好货，但是我现在过年又不回去，如果回去的话，我就把这个东西全部拿回去给我的那些朋友了，真的，他们这边都是好货，但是我那些朋友真的，我那次拿回去一点，全部被他们抢完了。哎呀，没事吧，既然他们想要的话给他们一点吧。对，他们想要的话，我看昨天晚上买了贝母，谢谢。我看一下有没有人想要的嘛，想要的你们扣个一，我看一下，如果没多少人的话也就不给你们了，如果人多的话我这边就分享给你们一点，然后我请你们吃吧。想要的你们扣个一。美罗辛苦了，能看一下货吗？可以的，可以的，肯定是要看货呀，对不对？买东西是要看品质、看质量。我收山货的时候，我都是，然后我再去。哎，还是不卖了吧，他们那种的话。我们明天，你今天收的应该也不多，是不是？嗯。你今天收的不多的话，明天你明天再去收一点嘛，你明天再去收一点的话，我看一下，可能你明天去收了的话，可能就我请他们吃应该足够了，对不对？因为你一点的话，咱们直播间这么多人，我想的是快过年了，我想让他们每个人都能抢得到，我请他们吃的话，但是你现在没有多少一点的话，他们我们直播间这么多人，他们抢不到了，有些支持我们的，对不对？我不能让他们寒了这个心，对不对？哥姐姐叔叔阿姨们，你们这么多人，如果说不是每我不能就是不是每个人都能抢得到的话，我真的我不能让你们寒了心的，真的。哥姐叔叔阿姨们，我是要请你们吃的。帝王话怕年头收不到呀。我们这边快递是不放假的哈，哥姐叔叔阿姨们。对，